大家好，我是 Nike 的老师 Jin， 我今天要教大家几个 NTC 的动作，主要是强调全身性的训练，还有特别是在核心的这一块的控制。现在教大家几个三个动作，首先呢，先把你的手啊在肩膀的下方，两只脚慢慢的往后推伸直，吐气的时候呢，将你的同侧的膝盖找到手肘的位置，再慢慢的回来，反复次数做，往前的时候吐气，吸气回来，吐气。动作过程中尽量保持你上半身的稳定，手稳定，四个点平均使力，推推，好，这是第一个动作。第二个动作的话，将你的两只手一样撑在肩膀的下方，你可以先从简单的开始，膝盖跪在地板，脚尖踩地，保持呼吸，身体保持稳定，手肘手肘，手掌手掌，都是在肩膀的正下方，控制好你的核心的控制。如果你可以的人，把你的两脚伸直打开，一样的动作，平板式下来，平板式上去。好，第三个动作，手肘撑在肩膀的下方，两只手轻轻的握拳，吐气的时候把你的脚往后伸直，保持身体的稳定，脚的位置离开脚一点点，不需要太多，速度放慢，保持呼吸，控制好你全身的力量，结束之后再往后就可以了。大家好，我是英老师。我相信大家都有很多人都有这样的困扰，就是其实肚子不胖，可是腰就是直直的没有线条。没有关系，我们今天就来想办法让自己的小蛮腰慢慢的出现。好，首先跟我一样打开你的双脚，深深的吸气，让我们的身体往你的右边方向延伸，稍微伸展一下，回到中间，再一次往你的右边延伸。好了，伸展个几下呢，大概六到七下之后，我们可以换边，两边都做一下伸展，让你的侧腰肌群稍微的温暖一下。没有问题的话，我们要开始今天的运动咯。第一个动作，我要请大家先到相扑式深蹲的位置。相扑式深蹲，两脚的脚尖膝盖朝向你斜前方45的地方，肚子收，臀部夹紧，记得你的肩膀一定要往上提，深深的吸气，把你的身体往下蹲。这个时候呢，注意一下，我的臀部没有往后翘，我是回在中间的位置，所以当你往上往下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你的身体在同一条直线上面。把我们的双手放在你的后脑勺的地方，深深的吸气吐气，把你的身体往你的右边方向延伸，回到中间。有没有发现我的身体都在中间，我的臀部都在中间，而且这个动作超好，它还可以练到你的下半身，顺便练一下，一举两得。吸气吐气，好，连续做6到8个，然后中间休息10秒的时间，然后再慢慢回到中间。这个动作非常的有感觉。来到第二个动作呢，第二个动作就是大家都知道侧腰的侧棒式。好，要怎么做呢？你的手肘一定要在肩膀的正下方，把你的两脚膝盖伸直，肚子收，臀部夹紧，肩膀往上提，这个时候我的侧腰是有力的往上延伸。吸气吐气的时候，身体往上，把你的左手往上延伸，记得保持你的呼吸咯。如果你觉得没有太多感觉，可以把你的手往上，脚一起往上抬高，停在这个位置。好，停了大概6到8秒，往下，直接回到中间。然后呢，要换边做。第三个动作，我们来到跪姿的地方。好，先把重心放在你的右脚上方，你的左脚脚尖膝盖点地，一样肚子收，臀部夹紧，肩膀往上提。好，这个时候把你的左手轻轻地放在耳朵的后方，胸腔打开，它不是内收的，胸腔打开，脚尖用力的有力的稳定。好，吸气吐气的时候，把你的手肘去碰你的膝盖，回到中间，吸气吐气，用的是我们侧腰肌群的力量，还有你身体的稳定度。再回到中间，再一次吸吐气，回到中间的时候，你的膝盖稳定，核心稳定。好，一样连续做大概8到10个，然后我们休息，然后再换边做。如果你想让自己强度高一点，可以做16到18个，中间休息10秒的时间，我们再做第二组跟第三组。那我们第一个动作是 rolling like ball， 我们会像球一样滚，同时可以按摩到你的脊椎，然后启动你的核心肌群。两个脚并拢，然后往身体的方向抱进来，吸气的时候脊椎拉长，吐气的时候往后，吸气的时候起来，起来的时候注意控制脚跟脚尖不落地，脊椎延伸，吐气的时候再往后，吸气上。 OK， 准备好，我们就要做60秒咯。好，吸气拉长，吐气往后，
吸气，有控制的动作不用快，可以停留一下下，注意保持脚背往下压，脊椎延伸，保持很优雅的感觉，然后去控制你的核心，呼吸保持顺畅，不要憋气。它可以按摩到你脊椎两侧的小肌肉，拉长。下来的时候，脚往胸口抱，然后休息一下下。好，我们等一下做的是 Smile Twist， 然后这个动作对我们的多裂肌有很大的帮助，它可以建议到我们脊椎附近的小肌肉，帮助你的身体更稳定，更不容易腰酸背痛。等一下两个脚往前延伸，想象你的大腿中间夹着一张纸，脊椎保持往上，双手拉长，所以从侧面看你的身体是会一个美美的 L 型。注意不要这样子，拉长吸气。吐气的时候，双手合十来到你的胸前，肚子收紧，吸气的时候脊椎再延伸，吐气的时候往左转，吸气的时候回到中间，脊椎延伸，吐气的时候往右转。注意哦，我们吸气的时候回来一定要再把脊椎拉长，因为通常大家没有力，所以往转的时候变成这样。 OK， 所以回来的时候拉长，吐气，吸气，吐气，准备好，我们要开始做60秒咯。吸气，延伸你的脊椎，大腿要绷紧，吐气，吸，长高的感觉，吐气，吸，吐，吸，吐气。拉长的下背，如果你想要加深的话，回到中间，两个手往外，吸气延伸，吐气扭转，这会比较难一点点。吸气延伸的脊椎跟下背，吐气，吸，吐，吸，吐气，加油哦。吐气，往回到中间休息，慢慢的卷起来。我们现在来到第三个动作喽，一样针对我们的脊椎做训练。把你的两个脚打开，我觉得差不多跟垫子差不多的宽度，然后脚踝记得往回勾，脚趾头、膝盖都会朝向天花板，下背延伸，两个手在你的胸前合十，吸气的时候拉长，吐气的时候打开。跟肩膀一样的高度，放松，吸气拉长你的脊柱，吐气的时候往右转，手来到你的右脚的外侧，吸气往后延伸，回来，吐气，吸气的时候回，准备好，我们就开始做60秒喽。延伸你的脊椎，吐气什么往右转。吸气的时候回，吐气的时候左转，吸气拉长，下背不要垮掉。保持你的呼吸顺畅。可以把你的胸口打开来，好，天空，
慢慢的回到中间放松，你就完成了。辛苦大家喽，最辛苦的地方已经过了。那如果大家喜欢今天的课程的话，可以订阅并锁定 Vogue 频道哦，谢谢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Arisa 老师。今天我要带来是核心训练，很容易就是过完年之后呢，可能吃的比较多，会有小腹婆的问题。那今天我们就带大家来讨论这个部分。那等一下需要把你的肩膀呢，跟你的手肘垂直90度的位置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将双手放在你的肩膀正下方，双手十指交扣，脚尖点地以后呢，将你的臀部跟腹部收紧，眼睛看着双手的位置。那我们持续的时间可以到30秒左右。好，记住你的胸椎跟肩胛的部分要挺胸，把肩胛内收下压，固定好你的位置，感觉腹部微微的紧张。我们等一下将你的手肘跟膝盖垂直在同一条线上，手掌心贴地，加强它的基底，两脚交叉，上方的脚在上，手支撑，吸气带到上方，上方的手垂直到天空。好，我们等一下从肘撑跟你的膝盖垂直，上方的脚脚尖延伸伸直，上方的手延伸，手肘找膝盖，吐气，吸气推 and two。好，这个部分是做人鱼线的位置哦。吐气，喘式的部分呢，你可以先双脚踩地成仰卧姿，双手放在你的臀部后方大概10公分的位置，肩胛内收下压，固定好你的上半身，挺胸，两脚可以微微的离开，这是 level one。再将你的双手离开，那如果你可以，你可以把强度加强来到90度，双手一样置于两侧。那最高级的位置 level three， 你可以把双脚伸直，双手延伸。我们将双手放在肩膀正下方，手肘微弯，保持弹性，肩胛骨往下，内收下压，两脚脚尖点地成棒式的预备姿。那爬山姿的位置呢，把你的脚尖点地，再收回，脚尖点地收回。那如果你要加强你的强度呢，可以加快你的速度，腹部核心持续的收紧，